如果你家乡也有这植物，千万不要错过了，它可是春天最早的野菜。它学名叫大蓟，别名地萝卜，为菊科蓟属多年生草本植物。见过它的人都知道，它的叶片边缘有好似针一样的尖刺，用手一碰能痛得让你嗷嗷大叫，所以农村人又管它叫老虎刺。这紫色的就是它的花朵。春天当大蓟刚长出嫩叶的时候，它的根是最肥大的，一根根好似人参，它跟老母鸡是绝配。村里有经验的村民会把它挖回家，抓来家里饲养5年以上的老母鸡。大蓟的香味和鸡汤的鲜味融合在一起，营养又美味。所以下次在野外遇见大蓟，趁春天它的根最肥大的时候，可以采些回家。